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是 Felicia， 我是 Ethan。 哎，今天呢又跟大家来报告一下，我们两个跑到了格兰道尔的校董会。为什么呢？因为上次格兰道尔校董会他还有发生冲突吧，基本上就是家长跟校董会要提出 LGBTQ 这样的 agenda 去对抗，然后上次还有发生一点暴力的事件哈，肢体冲突。对、yeah. 那所以呢他们在八月份又开这个校董会，我们就说的确要过去看一看，然后要看一看说在那里的环境是怎么样，然后校董会大家的反应是怎么样，然后家长们的情绪是怎么样。所以呢我们两个那天就过去看了一下，当天去发生很多事情了，所以今天在这里跟大家慢慢一点一点聊哈。那首先呢就是我们那天去看到，其实左派的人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多，但是的确有人出现。那么呢在这个校董会的发言上面就有一个 progressive 的民主党人的发言给你留下很深印象，是不是？对，就讲说哦，你们好棒，你们好好，有你们的领导之后我们才有这个样子，有了你们的带领我们才有，我们的小孩才可以这样这样，你们就是我们的红太阳，你们实在是太棒了。这一段我留的非常非常深刻的印象，因为我就觉得说很少人这么恶心的就是去这样子夸赞一群心理变态的人。如果你就算他是一个好人，你也很难就是在那边跟他讲说哎呀你真的是太好了，你真的是太美了，你真的是太棒了，你是全然美丽， OK 我要敬拜你那种感觉。就像你在公司里面，然后你跟老板是你很尊敬的，你想要去捧他还是怎样，你也不会说出这种话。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令我印象深刻的民主党大哥。Some of the same vitriol, some of the same falsehoods, some of the same distortions, some of the same dehumanizing rhetoric that we are hearing again tonight, shouted by people who do not have the decency to admit that they are afraid of diversity and afraid of differences in our community and in their own families. I am proud to stand before you tonight at the start of a new school year.At the start of a new school year. Hey, Mr. Johnson, please pause. Please pause. Okay. Excuse you. We have gotten through so far with the public comment with people being respectful of those that are speaking. We will continue that. That outburst is not acceptable and it will not stand.Mr. Johnson, you may continue. Thank you, President Freeman. I'm here also tonight at the start of this new school year and this first board meeting to thank you for your steadfast public service in the face of this rhetoric, in the face of this vitriol, in the face of this repetition of false narratives that have defined my life in the last 33 years since I came out, and that have defined the progress that we continue to make in Glendale and our surrounding communities in defense of the freedom to learn, of honest, evidence-based education, and of inclusive public schools, which the rhetoric that we continue to hear in Glendale is both disturbing about attacking, but which is a manifestation of our support for honest, fact-based learning and public education, which keeps that promise alive. In support and in a concrete form of thanks to each of the board members, members of our club have come together over the last just a couple days to form rainbows of thanks to say thank you for your public service in the form of individualized postcards that say thank you to you. This is incredibly ungrateful. Please pipe down and let me finish my remarks. I listen to you. Let me finish, please. This is a demonstration of thanks. 那首先我想各位注意的就是你在上面你可以看到这个底下一个人在那边吹捧他说什么你们真的是太棒了，有你们的带领，你让你我们的所有的小孩有一个方向，有一个安全的环境，让所有的小孩都变得快乐。然后上面那些校董会的那些人姿态实在是高到一个不 OK， 叫你闭嘴就闭嘴，大家都讲话啦，对不对？你现在是他讲话的时间，你就是要让他讲话。那个 Jennifer， 所以中间那个，他对每一个人在上面全部都是高傲的看的时候的人，然后他也没有在听的那种感觉，但是就只有那个人，因为在捧他，所以他就在那边就是，大家听他说，大家听他说，这个人说才是实话 ，OK？ 其他人都闭嘴 ，OK？ 其他你们被共和党的还有保守派的阴谋论洗脑了，我才是带给这些小孩的这个自由还有安全的一个人 ，OK？ 大家全部听这个同性恋说，他说的东西才是真的。
我觉得真的就是太可怕，简直就像一个共产主义的那个会议一样，就是那种不同意的请举手那种感觉，然后里面全部都是那个样子的人。然后对我来讲，这个是让我印象很深刻的。对，因为你看到校董会的这些人啦，就是我们去了那一次，包括看到大家的发言，然后校董会成员的反应之后，你就会发现其实这些人他们不仅仅只是民主党人，他们是极左。格兰道那个校董会，你去所有抗议的家长也好或者什么，他们并不都是基督徒，他们也并不都是保守派，他们很多其实都是，你说他在政治上面他或许还是有一些人是偏民主党的等等等等，但是他们受不了校董会的行为，这是一个 common ground， 就大家都知道说这个事情就是不对的，但是那些人就在那说嗯。所以他们，你看到他们就是完全是一帮为了钱或者是为了权力不择手段的，而且坐在那儿真是脸皮是极其厚颜无耻的一个人哈。那接下来我们就看到，其实这个人我相信他大概也不是一个基督徒了，因为他自己说他是一个数学老师，而且他自己是一个同性恋。那么他从一个同性恋的角度来讲，他说我就是反对你们这些东西，而且呢他在这里揭露了在座校董会成员的谎言。 If you want to be an ally to gay Americans, drop the T. Transgender ideology is anti-gay. Deception, deceit, misogyny. Thy name is GUSD.Board of Supervisors. You continue to lie, lie, and lie, and place our children at danger. I have an email here I'd like to read. This email was written by Kelly Stubbs to Kelly King, the woman most known in this district for advocating the removal of the breasts of young girls.Healthy tissues. The email reads as follows. Hi, Kelly. As we get ready for the sixth grade camp at Catalina in April, I want to clarify something with you. I have two transgender girls. From reaching out to them and the parents, it sounds like they obviously want to be in the girls' cabin. Do I need to reach out to the parents of the other actual real girls?That will be in the cabins with them to let them know that their daughters will be sleeping unsupervised in cabins with biological males. It's not hidden that these girls have transitioned. They haven't. They're just boys wearing dresses. And I have not heard from any parents who are thinking ahead of the sleeping arrangements, but I want to do the right thing. Kelly King's response...Do not tell the other parents. How many young women are going to be butchered? Yeah, welcome back. September 18th, a transgender woman named Snocha Mosley gunned down three of her co-workers. May 29th, another transgender, Devin Erickson, gunned down some of his fellow students at STEM school, Riverlands, Highlands Ranch. September 22nd, Anderson Aldrich murdered five patrons at the gay nightclub. March 2022, another transgender, Audrey Hale, mass murdered five people at the Elementary Covenant School. On April 22nd, 23rd, Martin Luther King out at Riverdale, a transgender boy attacked two girls in the bathroom. It's going to happen here, and you will be responsible for it. Transgenderism is a deep psychological mental disorder. So that is your time.Our next speaker is Rudy Krauss, followed by George Orwell, who's making an appearance. Look in the mirror tonight. 那、啊、这真的是太可怕了哈！对不对？你想看小学哦 ，elementary school， 你小孩是12岁之前哦 ，OK， 6到12岁这个样子。然后他告诉你的这个方法就是，你不要让其他小父母知道，对，你不要让其他的人知道，只要你知道之后，我知道就好。OK， 全部我们就是要把这些人放到，把这些小男生放到跟小女生一起睡觉。那这是一个很邪恶的一个事情。你发现有两个
生理男孩要跟一群女孩睡觉的时候，那这个校长很显然他就不知道怎么办嘛，但是他说他想要做对的事情，那很显然就是他不太知道在这种环境里面到底什么才是对的事情。你说这个校长他其实明白男孩跟女孩睡觉是有问题的，他其实知道这个，他说我要不知道他也不会问呢，他说就说哦，你就是 transgender girl， 你就算是女孩了，那我也不会要再去请示校董会说这个事儿我要怎么解决，他自己是认为这个东西是有问题的，所以他想说哦，那我问一问校董会来看，就说这个事情在这种政治环境里面怎么样叫对怎么样叫错，因为他在那个里面有写说我想要做对的事情，那很显然他认为这个是有问题，所以他要请示上级说这个事情你认为按照我们规章制度来讲怎么样是对怎么样是错，然后这个校董会的成员告诉他说这个事儿怎么解决，很简单，就是你不要告诉那些女孩的家长有男孩要跟他们一起睡觉。那最主要我觉得他们是要把变态的男生然后放在跟女生一起，你这样的话你第一个你是在洗脑女生说这个样的东西是正常的，然后你也是在告诉那些男生说这些女生是必须要接受他们的，为什么？因为老师这个样子说。那我觉得他这个人说到最大的重点就是同性恋跟变性人这个区别，这是左派一直以来的议程，就是把 LGBT 那后面再加一个 T， 然后呢把他们全部都放在一起，但其实他们这边的想法还有思想是非常非常不同的。因为他其实有讲到，就是说变性人这种东西，他就是你的一个。就是脑袋里出问题了嘛，说白了就是你就是心理方面有很严重的疾病。那同性恋他是承认说我就是这样的，我就是被同性吸引，我要跟同性在一起。但是变性人是说一旦你有了想要跟同性在一起的感觉，那证明你是相反性别。对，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说这个是对同性恋群体造成的伤害，是因为你本来你就是个同性恋。那当然了，这也不是什么好事，但是问题就是你还不至于说要去伤害你自己。可是现在这帮人告诉说你同性恋，其实你不是同性恋，其实你是变性人。为什么？因为你会觉得说哦，我自己是一个女生，我想跟女生在一起，你本来只是单纯的同性恋而已哈。结果他告诉你说不对，你为什么想跟女生在一起？因为其实你是个男的。就他们其实只承认异性恋。在变性人的这个逻辑里面，他们只承认自己是异性恋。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同性恋说哎，你们这个想法跟我们完全不一样，你不要把我们放在一起哦。他们是觉得说你同性恋你就同性恋，你现在就告诉人家说我是异性恋，我要切自己，就变成这样。他说那你就是 mental disorder 了，你这就是你脑袋有问题，你心理有问题，你得去看心理医生。那个数学老师也是讲，就说我是同性恋，但是这不是正常的。对对，他自己也讲，他自己也讲了，就说我们这样不正常，然后我们这样也很小众。对，但是他大概，因为他如果要不是基督徒的话，他大概也不会想要去改变。但他知道，他说我这是不正常的。对啊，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差别。一个他是知道自己的 identity 的，对。然后同变性人他是不知道自己的 identity， 然后需要所有的人去认可的。所以我觉得这两边的冲突，但是这边的人的受害者心态比同性恋的受害者心态还要大。同性恋只是想要别人不要来管我，然后这些变性人就是。我想要改变所有的人，把所有的人都变成变性人。哦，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还在那里在现场看到一个年纪很年轻的男生，基本上跟我们年纪都差不多，然后结果这个男生到后来就是因为他俩校董会休会了，就是本来大家是从5点开始，然后一直就是所有的流程都一直进行嘛，你要讨论的，大家要上去发言等等等等，按流程这样进行啊。但是就是因为这个男生上去了，他说我想要5分钟发言的时间。我有看校董会那个 agenda， 他们上面说的确是可以给人5分钟的发言时间，但是他们上面就不批嘛，他说不可以，你只有3分钟。因为这个人是什么呢，这个人是 Glendale 这一个联合学区的常客，在那上面的人大家都认识他，他们被这些人视为一个大麻烦啊，所以呢这个人他有备而来，他来了之后要跟大家到底好好掰扯掰扯，说在这个学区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在这个学区的高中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 On April 24th of this year, Mary O'Keefe, a journalist at Crescenta Valley Weekly, emailed Christine Nam, the communications director, inquiring if GSD has ever quote-unquote seriously considered the book Gender Queer as part of the curriculum. Now where is my presentation that I haveYeah, please put that up. Please zoom in. This is the email.
The next slide, please. On April 26th, oh, this isn't on the broadcast? I asked this to be on the broadcast, sir. Thank you. Thank you. I'm only 1 minute in. That is your time. I'm only 1 minute in, Jennifer. So that is your time. I'm only 1 minute in. Okay. All right. So I have the summer reading list. I have a copy of it. If anybody wants it, reach out to me. It was obtained via another parent's PRA request. And to be clear, Chris Coulter was copied on that email with that summer reading list at Hoover High School. Chris Coulter had the email that he was lying about. He should have been aware that genderqueer was in fact being formally considered as curriculum. I received an email today stating that the department chair, he requested, actually I don't know if it was a he or she, they wouldn't give me the name, requested genderqueer to be formally approved. And that teacher is now teaching at middle school. They would not provide the name. Whoever wanted this book in our schools and pushed for it formally is now teaching even younger students at a middle school, and they will not tell us who. I want to tell you guys about genderqueer. This is the book seriously being considered at Glendale Unified. Luckily, parents pushed back against it. We asked about it. Those parents were accused of, quote, disinformation. Meanwhile, this was on the list, being reviewed to be adopted. This is an 11-year-old girl fantasizing about having a penis with long blades of grass in a clump. Oh my God. This is an 12-year-old girl, depicting herself going to the gynecologist, getting a speculum inserted inside of her for a routine examination, and this is how she depicted it. This is the book that a now middle school teacher wants to be in Glendale. Is this appropriate to teach pubescent girls? No. This is a girl sitting with her sister on a couch. The sister is saying, have you ever tasted yourself? Oh my God. And she says, you should try tasting your vagina slime. Oh my God. This is the book that they lied about. That Chris Coulter lied about. Oh my God. This is the girl reading about masturbation and fantasizing about Plato's Symposium, where he explicitly talks about his sexual relations with child boys. This is pedophilic pornography. I blacked it out. Thank you. Fast forward, this is the woman at work, working at a library, getting text messages saying, I can't wait to have your C-O-C-K in my mouth, I'm going to give you the blowjob of your life, and then I want you inside of me. This is the most turned on I've ever been in my life. I'm dying. Oh my God. What age do they want to give this book to? High schoolers, but now this teacher's teaching in middle school. And I don't know if it's ninth grade. We don't know. It is no school. But these are not books for school. This is the girl driving and masturbating. Driving and masturbating, saying, I promise, I'm a really safe driver. Finally, this is the girl receiving a blowjob from her girlfriend. Apparently they're trans, so I guess the school would call this male gay sex. She is wearing a dildo, a strap-on dildo, receiving a blowjob. It's horrible. And this is what Chris Coulter lied to the community about, the PRA office lied to me about, they lied to parents about, they lied to you, the public. We deserve that information. We deserve to know who that teacher is. Most teachers are great. Yeah.
Yeah. Most teachers are fantastic. I support the teachers. I think everybody here agrees with that. But we cannot accept anything less than absolute transparency and accountability from these government employees, these elected officials, from the PRA office. They are violating the law. Clearly tonight they did that. Clearly tonight. Did anybody else talk about genderqueer tonight? No. Did I deserve 5 minutes, even if you disagree with me? Exactly. The time has come. We have to hold these people accountable. Chris Coulter should not be teaching here. We must demand to know the name of that teacher, that individual teacher that put that on that list, the chair, the department chair at Hoover High School at the time. I'm sure somebody has that information. Thank you guys tonight. I'm so sorry I had to share this information. It's disgusting. God bless you all. Thank you for coming. God bless. Yeah, teachers union. 我们觉得他是一个很有勇气的年轻人。顺便说一下，这个人他要竞选校董会，就是这一个 Glendale 联合学区的校董会的成员，他要去竞选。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勇气的事情，而且他愿意去做正确的事情，哪怕那学区里面人都认识他呀。学习里面都说完了，这个家伙又来找事了，对吧？他又把这些东西拿出来了，又来跟大家讲了。所以到最后，就是因为他要讲，学习成员说我不让你讲了，你别讲了，我们现在休会啊，我们休会休一个半小时，我们7:30再回来。没见过休会休一个半小时的，我在网上看别的校董会视频，人都说休10分钟，休20分钟，对吧？让人再回来，结果他们一休休一个半小时，你说白了啥意思？等你们自己走嘛，你们能在这等一个半小时吗？而且他们到最后怎么样呢？我们是被赶出去的，因为他们不允许说你在这个会议室里坐着。但其实本来是可以的，就如果说休会的话，大家都是在这坐，只不过校董会成员离开，那大家在里面坐，你可以吹空调，可以讨论，你等着完事了之后再回来。但他们这个会议室里都不让你待，就说走走走，我们要关门了，走走走走走，就把我们赶出去了。那赶出去了之后，我们就在大厅里面站着，在大厅里面站着，又赶我们走，走走走走走走，你们都出去，你们上楼外面去。他让我们上楼外面去等着，我们就说为什么？他们说这个楼他没有关起来。Yeah. So what? Are you asking us to leave? Yes, I am asking you to leave. But based on what? Yeah. Based on you need to leave, we're locking the building. See, this is authoritarianism. His justification is circular, in that the only policy that Mr. Elmuskian can cite. Can you please step outside? Is just that we have to step outside. What is the policy that requires us to step outside right now? I don't know. Yeah, 而且我觉得很奇怪是，就是他可以就是直接跟我们这样讲。对，因为照道理讲，这些人、这些父母都是纳税人，这些父母都是他们的地价税，就是来付这个学区的这个钱的。是。然后他就是这么高姿态，就说你们走，你们赶快走，你赶快走，我什么都不想讲，我现在要关这个，把这个东西关掉了。对。然后呢，你们现在就出去 ，OK？ 照道理讲，他是公职人员，他不应该有这样子的权利。警察也不应该把我们这样子撵走。你看他那个样子，就是说我就是要让你们走，对，不然你要怎样？就好大的光威在那个地方。而且这个事是很奇怪的，就是我们当时有跟他讲，就说你是根据哪一个法律或者是哪一个 policy 你要让我们走？因为校董会没结束嘛，对，你没结束，你没有说我们今天会议就到此为止，大家都离开吧，我们也要下班了。他不是这样，他说我们只是中间休场。那请问你是？宪法里有规定，还是你们学区的哪一条 policy 里面有规定？就说在中间休息的时候，我们大楼就要关，所有人都要去外面站着，我们留在里面吹空调的吧。然后我们整个大楼关起来，就都要把你们撵。我们问他，他回答不出来。我们说 Where's the policy？ 但是他就是可以说是 trespassing 啊。啊，对，你记不记得那个 Virginia 在 Virginia， 他就是这个样子，就说 OK， 我们现在说非法集会，你们全部都出去。然后那爸就说我不行，我今天一定要讲这个东西。警察抓着他打他，然后把他这样子扛出去。然后他女儿是被强暴，被变性人强暴，在厕所里被强暴的那个。对，所以其实真的就是好大的官威啊。你问他们要 policy， 没有一个人可以讲得出来。而且呢，像这个男生他很有胆量，也很有勇气啊。然后我就是上网查他嘛，结果我就发现这个那帮人居然专门做了一个网站骂他。你知道你要弄一个网站你是要花一点钱的，对不对？你要去注册那个名字或者干嘛的，你还有人要一直往上 upload 东西，视频也要剪接，文章也要写。但是这些人专门为了攻击他居然专门做了一个网站的。
我刚开始以为是他自己的竞选网站、yeah. 后来我点进去一看，我说哎，不是，哎，这帮人专门要骂他去做了一个网站，所以他被大量的攻击，他的所有的不管是 social media 他基本也没有什么隐私了，他的脸也都在上面，什么都在上面，然后就被这些人随便的这样的谩骂然后抹黑，那些东西一直都在网站上面。我们需要更多这样的人去竞选乡总会了，为什么？因为根据我们没有说特别了解他哈，但是根据他跟这些校董会成员的对话里面，我就发现他好像是蛮了解美国宪法的，因为他就是直接指着这个人说，就是这个人他不是美国人，他连美国宪法是什么都不知道，他在这里面当官，然后他就说这个人也是，他那里面每一个人他都认识、yeah. 他说 Mr. 什么什么什么，他不懂得美国宪法，他不懂得宪法第一修正案到底讲的是什么，然后他就说这些人里面没有人了解美国宪法是什么，也不知道校董会运行程序以及法律是什么，而且呢他真的花时间，他愿意去了解在他这个选区里面每一个学校在发生的事情，每一个老师在做什么，他都尽他的能力去了解，所以呢这些都成了他挑战政客的资本。为什么这些人都害怕他？说白了他说那玩意儿让人无言以对，哑口无言，真是哑口无言。你把人家发的那个 email， 你把他撒谎的证据全部都拿出来，你说这些政客他们能讲什么？因为这都是真的。Yeah. 而且他真的花时间去调查，他花时间去了解，这些人真的一个字都讲不出来，而且他讲的真的就是很清楚，他把这些像那个图片啊这些都弄出来的时候，没有一个人会站在校董会旁边，没有一个人会觉得说哦，对，这个就是我小孩应该要学的东西，但是他就是把这样的东西然后把这些丑陋的事情全部都挖出来给所有的人看到，就是你的小孩就是在被这群人洗脑。各位要知道你在被攻击，我们到那个地方的时候，有一个 Antifa 的一个人，就是一直拿着摄影机拍，全程拍。对，他其实他们那一共去了可能有四五个，对，他们潜伏在不同的地方啦，然后他们主要的特征就是都戴着口罩，然后有一个女的她也没戴口罩，一个年纪蛮大的女的，她就拿着这个相机，他们从开始一直到最后去参加校董会的人，她就开始在那拍，怼着脸拍，他真的就是到你面前中拿着相机就这样去照你。对，然后有一个人就跟我们讲说他就是 Antifa， 他会把你们我们所有人的脸全部都放在网络上，放在推特上面，然后他是一个 Antifa 会在那边找资讯的一个资源，然后呢找到了之后他就会肉搜你，然后呢跟你的主管讲，他就会让你家破人亡，让你失去工作，让你就是骚扰你的小孩，然后各式各样的这个东西，所以这是非常可怕的。然后而且他们是非常有组织性的去做这个东西、嗯、你看我们保守派去那边就说啊，去那边啊抗议啊什么什么，他们每一个人分工合作、哦、那个女的就专门在那边拍，然后一个男的就一直在那个很远很远的一个停车场就在那边站着，然后就在那边看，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男的从头到尾就一直坐在那个校董会那个里面戴着口罩那一个，反正就是他们是非常的有系统性的，然后非常的有这个执着要去做这个样子的坏事的，然后他们的目的，你说他们真的在乎小孩的教育吗 ？No， 他们想要攻击的是谁？他们想攻击的就是这些抗议人士，就是像我们这个样子的人，他们就是把镜头指着我们的脸，告诉他们的队友说去摧毁这些人的人生，非常非常可怕的一个这个行为。所以我很了解说为什么很多基督徒不愿意站出来。不愿意出来做什么东西都是真，但是我们要站出来，我们一定要站出来，因为没有人会爱我们的小孩超过我们，没有人会想要保护孩子超过我们，这些人不在乎小孩，不在乎你，他们想要摧毁你的人生，我们唯一能站出来的真的就是自给自足，鼓励所有基督徒出来创业，或许你的生活的这个品质会降低一点点，但是你能得到的是你可以保护你的小孩，而且你不用被这些人威胁，我们被拍到不用怕。对，那个人还跟我们讲说你们要小心呢、哦、他拍你们脸呢、哦、拍完了之后你们可能就会被公司给开除，因为他们会去找什么的，然后我们想说、yeah. 谁开除我们、yeah. 你是你开除我还是我开除你就我们俩当时听完说开除 OK 来啊就但是你想想看，如果说我们还在就是我们原本工作的那个地方的话，那就很糟糕了，就会
就会有麻烦了。但是我也鼓励大家了，就是在这里，如果说你真的做的是合神心意的事情，其实你根本就不用害怕任何东西，因为你的工作根本就是神给的，对不对？如果说我们去参加这种东西，被人拍到，然后他们找到公司，公司就因为我去了校董会抗议，然后把我开除了，这样公司你大可不必在那里待着了， yeah. 对吧？你一个公司我好好上班，你管我去不去校董会？而且我在做正确事情，为什么你因为我下班的时间去了校董会，你要开除我？这完全就不 make any sense。所以你说，如果你要是因为这种原因被开除了的话，神不会给你另外一个更好的工作吗？神不会给你一个让你感觉到安全舒适的地方吗？神一定会供应你的。所以这种事情不用害怕。你就像 Antifa 这个人，他们一点都不害怕，他们拿着相机过来怼脸拍。那有很多人当然就是素质比较差一点，就直接骂他，是吧？说你不要脸，你给我滚，你给我怎么怎么样，就这样骂。人家哈一点反应都没有。我真的是在那天看到太多脸皮那么厚的人被人指着鼻子骂哦，一点反应都没有。他该干嘛就干嘛，他不管。你知道我反而在这样的身上，我居然看到了说基督徒应该有的品格。他们做这么恶心的事情，他们不以为这是为耻啊，他们不觉得这是羞耻的事。但是你想想，保罗写的书信里面他讲什么？说要我们不要以福音为耻。Yeah. 很多人是认为传福音是一件羞耻的事情，对，包括是基督徒，的确是这样。很多的时候，我们哪怕是跟别人传福音，我们不敢讲，或者是碰到这种事情的时候，我们不敢站出来发声，因为我们觉得说，哎呀，这是羞耻的，这是不好的，等等等等，给自己找了一大堆的理由不去做正确的事情。但是你看，像安提法，因为他知道他的目的是什么，他的目的是我不管你们暂时怎么骂我，我就是要拍到你们的照片，我要摧毁你们的人生，这个是他们的目的。但很多时候基督徒已经被这个东西吓到了，因为我们的目的是去改变别人的人生，让他们变得越来越好，让他们找到神的这条道路。但是很多时候我们被中间很多东西拦阻，我们不敢这样去做。对啊，为什么基督徒会害怕？为什么基督徒会这么看不起福音？对不对？不要以福音为耻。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太多的基督徒以福音为耻，不敢传福音，不敢讲真理，觉得真理伤人，真理怎样怎样怎样。我们不要做这样的基督徒，我们要做好的基督徒。嗯，对，所以真的鼓励大家啊，你去，我们当然这个校董会只是我们身边的一个校董会，鼓励你，如果你还没有去参加校董会，你要去你 local 的地区的校董会，你要上网站去查，说我这个地区是什么样的校董会，它的地址在哪里，它上面都有，说我们几月几号开会。然后而且呢，我们这次发现其实你要去校董会上面发言一点也不难，这个事儿你提早到啊，比如说他五点开始嘛，你大概4:20或者4:30到，你到了那里之后，你就会发现在他进那个大楼入口的地方有人会发给你那个卡片啊，卡片就是说你要上去发言嘛，每个人大概有3分钟到5分钟，每个校董会不太一样嘛。那你上去发言，你要说你的名字是什么，你要发言的这个主题是什么，你登记好了你就把卡给他，你到了之后他就会告诉你是第几个，人家就会念你名字，下一个就好。所以鼓励大家，如果你愿意为真理发声，这是一个好的机会。如果你愿意有这样面对面跟校董会的人去接触，让他们愿意听你说什么的机会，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啊。所以呢，如果你要想发言，就建议哈，大家先在家里面写好稿子，因为毕竟看我们节目的观众朋友，你们的 first language 都不是英语，对， first language 如果是英语也听不懂我们节目哈，所以我就认为说大家一定是中文程度比英文好。那如果要这样的话，建议你在家里写好稿子，或者你现在看节目的话有感动，你就可以先写稿子了，你等他什么时候有效的会，你直接拿着稿子去就完了，对吧？稿子写好，练一练，念一念，念顺了练一练口条，然后你就提早到场，拿着你的稿子，拿着入场证入场就完事儿了，就是这么简单。你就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去跟这些人对话沟通，然后看他们的反应到底是什么。那其实呢，在我们被赶出大楼之后呢，就外面很多家长嘛哈，就有一个大概是西语或者是亚美尼亚这样的妈妈来问哈，她就问了我一个问题，让我真的是不知道我要回答什么。她问说，为什么亚洲人都不来，为什么亚洲人从来都不发声。的确是这样，因为不管我们去到类似于这种的活动，其实到哪里，尤其是校董会了，基本上没有看到过华人，非常非常少。有的华人也都是去采访，对吧？我们有碰到美港天下的 Dennis， 他们也是去访问，也是去采访的。但是你说真的是家长去很在乎这个学区的教育，然后去听去看，没有。通常基本上我们去，我们大概就是里面唯一的
华人几个亚洲面孔，对，然后华人可能就是唯一的两个人，对，啊，所以说我们去过 Norwalk 的校董会，我们去过 Glendale 的校董会，我们去过 Chino Hill 的校董会，然后各方面 Chino Hill 也算是华人区啊，这么多华人在这个地方，很多华人的小孩在 Chino Hill 上学，但是我们上次去的时候一个都没有，对，一个华人都没有，华人不敢站出来说话，华人的牧师没有站出来说话，华人的家长没有站出来说话，华人就一直逆来顺受，然后小孩越来变性的越来越多，然后离开家庭的越来越多，吸毒的越来越多，然后支持左派议程的越来越多，跟父母的家关系破裂的越来越多。嗯、所以说，我们不管是怎么样去看，都觉得我们做的还不够。对，就是我们需要加强的地方有很多很多很多。那如果说看我们节目的朋友，很多人大概都知道我们的理念是什么，很多朋友也是跟我们理念相近的。那你要让更多身边的人去知道，很多时候这个是很困难的。然后有人哎，我看到有观众留言哈，他把我们的节目发到他们教会的小组里面，有人骂他哎。对，如果要是教会能够愿意站起来，如果要是华人愿意能够站起来，其实我们今天看到的结果会是截然不同的。我们在洛杉矶这个地区嘛，大家都南加州这个地区，大家根本就不需要把自己当成少数族裔哈。太多了，华人真的是太多了，很多人来了之后都觉得说根本没有出国的感觉，一转圈哎台湾人，一转圈哎中国人，对吧？你哪怕你不会讲英文，其实你在这边也可以生活得很好。所以呢，不要再把自己当成是少数族裔，也不要再把自己当成是任何一个受害者。如果我们看到，如果我们真的站起来的话，今天这些邪恶的校董会成员他们马上就要下台，而且他们下一次不会再当选，而且那些是敢于正义直言的，如果你不敢去参加校董会，你不愿意像这个 Jordan Henry 一样被人把照片挂出来什么，如果你不敢，你最起码可以去支持这样的人吧。如果你不愿意自己做的话，有人愿意去做，那拜托请你一定要去支持这样敢正义直言的，而且是对孩子对教育有负担的人，让他们坐到这样校董会的位置上。那你当然有很多的方式你都可以去找，我相信很多 local 的地区里面不仅仅是像 Jordan Henry 这样一个人，他在Glendale Unified School District，其实在你住的身边，你要去找，你要去看，一定有这样的人，你去帮助他，你不管是用金钱的方式，你不管是付出你体力的方式，劳动的方式等等，任何的方式帮助这样的人做到校董会的位置上面。所以我们真的要跨出这一步，不要再做一个说我们满口整天只是抱怨的一个受害者，对吧？说哎呀耶稣快回来吧，你看这人好坏，你看这人好变态，哎，这人对小孩做这种事，你的这些抱怨的言语对这件事的转机不会有任何好的帮助，你这样只会让你自己的心里越来越受伤，只会让你自己给自己一个假象，就说我什么也做不了。但是这种时候你要提醒自己，神已经给你权柄，你是可以做任何事的人。所以去除掉我们口中所有的这些抱怨，去除掉我们心里面这样一个受害者的心态，你要把自己刚强起来，壮胆起来，然后拿着神赐给你的权柄还有武器，你要出去征战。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利用我们手中所有拥有的一切的资源，不管是你的金钱、你的时间、你的选票，用这些东西去说话，然后让这些把男孩放在女孩宿舍里的变态把他们全部从校董会里面赶出去，这个是我们可以做到的事情。当我们愿意有这样 commitment 说神啊，我愿意这样去做的时候，你会开始看到你社区的转变，你会开始看到教会的转变，你会看到说原来那些不理解你的人，当你这样火热爱神，你愿意去踏出这一步的时候，他们慢慢的会想要说，为什么这个人他愿意这样去做这些事情，哪怕没有钱去赚，这是没有钱去赚的事情，为什么他愿意去做。那当这些人慢慢看到你爱神而带出的行动的时候，他们会被你的行为所转变，他们的心会从刚硬变得柔软，他们会明白为什么要这样做，他会慢慢理解神的心意。所以这条路当然并不是那么好走的，大家都知道上天堂的路非常非常的窄，要用属灵的强暴力才能够进到天堂这一个大门里面。所以我们在地上活着的时候，我们说我们要带下属天的一个能力跟智慧在我们的身上，我们就要有这样属灵的强暴力，在地上我们就要宣告神的名。要怎么做？从你开始做起，从你的家庭开始做起，从你的教会开始做起，从你自己开始影响你身边的人做起。我最后想说，就是我想要帮分享我们影片这些人鼓掌，然后你真的是有勇气的，你真的是有勇气去做，去面对现在的体制。你看到教会的不作为，你很难过，你想要翻转这个教会，你可以做到，你要做到。你如果敢做的话，你如果想做的话，这个是神给你的 calling。
因为神想要翻转教会，神不想要基督徒全部待在教会里面什么都不做。你做的事情很棒，很有勇气，很好，请你继续做，发出去，把我们的声音发出去，把属于基督的声音发出去，不要害怕教会的体制。我们基督徒，我们要的是正直，我们要的是清廉，我们要的是真理，我们要的是拯救更多的灵魂，我们要的是保护小孩，保护那些没办法为自己发声的人。现在很多基督徒是需要保护的，很多基督徒是不敢发声的。你就是那个勇气的种子，你可以改变这些，你可以改变你的教会，你可以改变你的灵舍，你可以改变整个国家。你有这个样子的信念，在神里面没有难成的事情。你有这样的信念去做这样的事情。所以说我这边真的是帮把我们的影片发在那些说什么哦，我们不要讲政治啊那种教会，帮这些人，帮这些人鼓掌。你们真的是有勇气，然后请你继续做下去，请你帮助我们，帮助神，帮助你自己，帮助你的自己的社区，帮助你的教会去做正确的事情。在这里再跟大家说一件事，如果很多人啊，我们收到很多朋友觉得说太孤单了，而且太伤心了，就说为什么我整个教会里面就只有我一个这样的人，然后我身边也没有什么属灵的伙伴，我这样的话我感觉我就每一天就是这个我这个热情被消耗殆尽，然后我也没有办法怎么样。如果你要是有这样的孤单的感觉，你其实不用孤单，你可以来到我们的教会。如果你要是住在洛杉矶，你如果住在南加州，你如果住在西边华人区的话，欢迎去到他的教会。你如果住在东边华人区的话，欢迎来到我们的教会。那我们两个教会的联系方式、网站所有都打在屏幕上面。大家如果你要是觉得你很孤单，你如果觉得你想要换一个环境，欢迎来我们的教会。好，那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可以在下面留言来讲述说，哎，你对这一集的想法是什么，或者是你有没有想说神给你哪一方面的感动，你要如何去做，都欢迎在下面给我们留言。好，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是 Felicia， 我是 Ethan， 那么就下次再见了，拜拜。